主料：樱桃500克，辅料：柠檬一个，糖370克，樱桃酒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30分钟到1小时。将樱桃洗净去核，切小块，其中1/4部分，只要把果核取出就不弃了。这是为了让你炫耀果酱里大大的果实。柠檬一个，切吧。在不锈钢锅中将果肉放入，加入柠檬汁，开始小火加热20分钟，注意要不断搅拌。之后加入糖，中大火加热，这时要不断搅拌，防止糊锅。当果汁浓稠后，关火检验。检验方法：事先在冰箱中放一个小盘子，10分钟。当果酱开始浓稠时，舀一小勺热果酱到冷盘子上，之后放回冰箱。5分钟后，如果用手指挤推果酱，有小的细纹出现就 OK。如果没有，再延长加热5分钟。注意不能过度加热，防止果肉的完全融化。之后加入樱桃酒少许，激激味，将容器热水清洗干净并吹干后，将做好的果酱放入，存放到冰箱里。烹饪技巧：一、樱桃不能有坏掉的地方，否则果酱存储时间就会大大缩短，糖量不要减少。同样是为了保证存放时间比较久，二糖，一般是二糖就可以，最好的是蜜饯糖，这个要贵些。注意一定要在果汁煮沸前让砂糖溶解，否则果酱中就吃起来疙疙瘩瘩的。三、清洗容器，一般用沸水冲洗容器，之后吹干，这样容器能基本无菌。四、量，不要一次做好多的果酱，这会加长果酱生成时间，致使果肉完全溶解在果酱中。五、樱桃酒没有，可以用朗姆酒取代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